农历7月，普渡拜好兄弟是民间重要的习俗，不过愈烧愈济，只是造成严重空气污染。为了让宗教优质化，佮顾虑环境甲市民求平安的需求，民政局4号伫下夜上帝庙来宣导普渡集中办、纸钱集中烧，嘛结合22间庙宇来响应。其中吴伟霆甲立委陈廷辉、立委林俊宪陪同，除了呼吁大家有环保节水的观念，同时嘛为受到凯米风台影响的民众祈福，举办消灾法会。一切心意，一拜再拜，再拜。集中烧，透过环保这个金炉，还有环保这个银炉哈，可以让这些纸钱烧的时候减少这个空气的污染的影响。普渡集中办能够让一方面让所有的这个贡品祭品一起，那避免在家中前面可能摆案桌可能会影响交通或者影响空气。这个部分其实都是这个环境部利益良善的做法。那我们也感谢我们下营上帝庙以及所有参与的公庙，大家一起努力。分别徛伫市长两边的立委林俊宪甲立委陈廷辉，这两位后届市长热门人选，伫庆祝基层的同时，嘛免不了同台，不过并无啥互动，希望为好的政策背书，甲信众共齐关心。台南是首先响应的我们中央的一个这个政策的指导咱甲这道的普渡咱纸钱集中来烧咱普渡嘛集中来拜嘛感谢咱各个庙宇来共同的这个响应而且上要紧祝福咱大家拢安尼平安嘛祈求神明来保庇咱校庆平安事事无灾。除了我们要说金纸集中烧，我们甚至要跟大家保证，金纸烧就是伫咱专用的炉落去烧，不会跟其他的混色吵杂在一起，这才是重要。这咱第一线咧推展的时阵才有效益。我们普渡要做伙普渡，嘛是拢爱靠着大家。今仔日做伙普渡，利益非常好，可是我们怎么去说服我们的信众？这嘛最重要，所以现场咱的主委大家拢做辛苦的。民政局指出，目前各区大约有130多间寺庙响应普渡集中办、纸钱集中烧政策。8月8號伫溪南，迈閣再伫開基玉峰宮來宣導，至於參與的寺廟普渡時間將公告伫民政局的網站，市民嘛當向就近的廟宇或者是區公所詢問。台南新聞管子蔡宏報道。